这就是你们苏家宴的招牌汤。汤底虚浮，回味发苦，好好的老字号招牌被你们砸了。王总，求您给我10分钟补救时间。苏总，来不及的，王总没时间等。这合作谈不成，投资直接取消。王总，再通融一下。那就按之前的军令状办事儿。签约失败，你主动退位让贤。苏总，认了吧，签字吧。我签。标准厨房的项目今晚就落地推进。老陈，你洗个锅都能洗出苦味，把汤全毁了。锅没问题，是汤底本身发苦。一个洗碗的也懂做菜懂汤底，阿姨这是要亲自掌勺救场啊！彻底完了，重做根本来不及。苏总，10分钟时间，到点了。都是他乱碰厨具，把汤搞坏了。这锅汤不是做坏的，是被人动了手脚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有人偷偷改了汤底的底料。空口白牙，说话得讲证据。不用证据，给我3分钟，我能把这锅汤救回来。你要是能救好这锅汤，我当场认你当师傅。行，这笔账我先记下。你疯了！这是最后一锅招牌汤，倒完彻底没了。苦味全沉在汤底，不倒掉，整锅汤都废了。苏念，他现在彻底搞砸了，你别想再推卸责任。让他试，我信他。靠这些土办法救招牌汤，简直是天大的笑话。土办法能救汤，花架子只会毁了宴席。香味回来了，真的变香了。不过是碰巧而已。连火候都掌控不住，就别怪锅不好。2分钟之内，汤不上桌，苏念直接退位。不用2分钟，1分钟足够。这汤是重新做过了。王总，您先尝尝味道。投资合同暂时不撤。我来品鉴一下。这锅汤是谁救回来的？是后厨团队集体调整优化的。是我全程把关调整的。你连汤底发苦的根源都找不出来。苏总，我要见真正掌勺救场的人。等一下，刚才这碗汤是你端上来的？我只是后厨一个洗碗的。这手法鬼路，我20年前见过一次。老师，她真的只是个洗碗阿姨，
不会做菜的。我没问你，少插嘴。大姐，说实话，这锅汤是不是你救的？是后厨所有人一起努力的结果。听见了吧？就是团队的功劳。这汤椒姜回甜，热酒压苦，最后还留着一丝清香。这绝对不是团队手法，是一个人的独门手艺。老先生倒是懂这些老土法子。他肯定是偷偷看我操作，照搬过来的。你刚才还说是他弄坏的汤，现在又说偷学你手法。我要的是真正救场的能人，不是抢功的小人。一个洗碗工，藏得可真深。我从来没藏，是你们从来没认真看过。陈阿姨，明天的签约宴，求您出手帮忙。我不上灶台做菜了，就救好一锅汤，真把自己当大厨了？连一锅汤都救不明白，根本不配当主厨。只要苏年下台，标准厨房项目，我们立刻签约。明天把这个老狐狸彻底逼出来。王总吩咐，明天的签约宴必须让今天掌勺的人露面。我从不露面见客。那你们就等着苏家宴关门倒闭。奶奶，苏家宴不会关门吧？我的婚宴早就定在这儿了。佳佳别怕，奶奶答应给你办的团圆宴，绝对不会落空。奶奶，我不要多贵的宴席，我就想吃您亲手做的那桌菜。奶奶记着呢，一直没忘。您愿意出手，是为了您孙女吗？我亏欠孩子一桌热乎的团圆饭。少在这儿煽情，明天王总要12道酒席应菜，他敢接手吗？我可以帮这一次。真的吗？太谢谢您了。我只负责指导，不见客人，也不做重活。我答应您，绝对保证。行，我倒要看看你还能藏多久。明天把库房里的老鸡汤底全部换掉撤走。王总口味刁钻，万一尝出来不对劲儿怎么办？尝出来更好，直接算成他指导失误的过错。张总，这么做会不会太冒险了？你想坐稳主厨的位置，就少废话，多做事。明天这锅汤，要么搞垮苏念，要么毁掉那个老狐狸。20年过去了，这群人的龌龊心思一点没变。汤底被人换掉了，那现在还能补救，做出宴席效果吗？汤底不都一个味道吗？有什么区别？老汤有熬煮出来的古香，这桶新汤只有表面的浮味。食材部临时调整供货，流程完全合规。流程合规，不代表味道能上桌。没有老汤底还想做高端宴席，谁来都没用。不用别人，我来就行。香味出来了，太香了！
腥味从骨头里出来，就用大火逼出去。昨晚的食材入库单呢？被张副总的助理拿走了。这味道才是苏家宴该有的水准。汤底明明被调换过，还能调出这种口感，手艺太厉害了。都是刘主厨临场稳住了局面。没错，是我正常发挥而已。刚才后厨慌乱成那样，你连锅都不敢碰一下。我是负责整体统筹的。不对，今天的菜品是老牌宴席的正宗路子。真正掌勺的师傅到底在哪儿？他不方便出面见客。王总，后厨主厨在这儿了。普通后厨团队绝对做不出这种底蕴和口感。陈桂芳，她竟然不是普通洗碗工，她是20年前大名鼎鼎的女厨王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一个底层洗碗工也能被吹成女厨王，太可笑了。不需要吹捧，她当年凭一锅鲜汤碾压全场大厨。陈师傅，只要您愿意担任我们的宴席顾问，我现在就签约投资。陈阿姨，求您留下来帮帮苏家燕。我不接受任何职位。为什么？我早就不再上灶台做菜了。看吧，他自己都不敢承认，根本就是徒有虚名。陈师傅，当年的事儿根本不该让你一个人背负。20年前的所有事儿，我一直记着，我手里还有证据。你居然还留着？我欠您一句迟来的交代。你们说的是什么东西？现在还不是公开的时候。原来不是不敢做菜，是不敢翻当年的旧账啊！闭嘴！陈阿姨，我只求您远程指导，绝对不让您劳累。只要您点头，投资合同当场签订。我还是不能答应。妈，你又上灶台做菜了！陈健，跟我回家！你不要身体了吗？陈先生，我们没有逼迫阿姨出手。你们不懂，她只要一碰灶台，就会不顾一切搭上自己。原来他的软肋在这里。陈健，妈只是想争回一口气。就是这口气，当年害死了我爸。明天董事会，我看还有谁敢批评他。妈，医生反复叮嘱，你不能再熬夜，不能再碰灶台，耗费心神。我没有耗费心神，只是顺手帮个忙而已。帮忙？你每次碰灶台都能把自己的命搭进去。陈先生，今天是陈阿姨出手才保住了苏家燕。
我母亲不是你们用来救命的工具。陈师傅若是身体不便，我们可以无限期等您。是啊，老人家身体都这样了，苏总还逼着他做菜，未免太不厚道。我从来没有逼迫过陈阿姨。不管你们出多少钱，我都不会让我妈再碰灶台。陈健，你还记得我吗？当年你妈妈拿厨王冠军的时候，你就在台下看着。我只记得我爸是因为这灶台这厨艺没的。别说了，没想到这里面还有这么大的隐情。苏总，王总还等着签约，现在人要走，合作怕是要黄了。我要的是长期稳定的合作，不是一场乱七八糟的闹剧。王总，请再给我一点时间。还等？3天军令状，今天就该兑现，苏总该退位了。骂王总。陈健，我答应了佳佳，要给她做一桌专属团圆宴。佳佳想要的是健健康康的奶奶，不是一桌饭菜。可这是我唯一能弥补孩子的东西。陈阿姨，您不想露面，我绝不勉强。只要您愿意远程指导，就能救我，救苏家燕。陈师傅，我只问您一句，明天的签约宴，您能稳住场面吗？妈，别再拿自己的命换灶台的虚名了。这次不是换命，是讨回当年的公道。好，那明天宴席出了任何问题，谁来承担责任？我来担。火调小3成，慢慢来，别急着翻炒。陈师傅，火太小的话，肉会不会变老啊？心急火急才会把肉做老。说的倒是轻松，又不用你亲自下锅忙活。不想做就立刻出去。我做就是了。苏总，高端宴席不能靠老办法撑场面，我请了新供应商，标准化半成品，稳定又省钱。我没有同意更换食材和菜品规格。董事会已经批准了。哪位董事同意的？该知情的董事都已经同意了。赵董那边已经安排妥当，就等今天食材结果定局，别在这里提他的名字。这些肉调料太重，吃起来发虚，没有本身的肉香。一个老太太看得懂食材检测报告吗？别乱说话。我看不懂报告，但我吃得懂味道。这话说的也太狂妄了。那你敢不敢让王总盲测品鉴？你的老手艺跟我的标准化菜品比一比。张德海，你别故意添乱。比就比。王总，左边是新式标准化菜品，右边是老旧手工做法。不看名头，只品味道。这口感更醇厚，更入味儿。王总，我们的标准化食材，数据更稳定，更规范。人吃的是饭菜口感，不是冰冷的数据。评委老师，您可别偏心偏袒。左边的肉嫩得虚假，香味浮在表面；右边的菜才有实打实的食材本味。王总，您的最终选择是？我继续和苏总签约，合同追加1年，所有核心宴席
必须由陈师傅把关。王总，您再慎重考虑一下。我已经考虑得很清楚了。居然真的赢了！张总，赵董特意交代，今天绝对不能输。还有董事会，胜负未定。张副总，菜品输了，人别输的格局都没有。陈桂芳，你以为签了合同就是赢了？明天董事会，我让你连苏氏的大门都进不来。首席宴席顾问，让一个洗碗工担任，简直荒唐！各位都看清楚，这是苏总的一意孤行。他不是普通洗碗工，他的厨艺远超所有人。有专业证书吗？有成熟团队吗？有合规健康证明吗？我母亲身体不好，这个职位她绝不担任。陈健，妈，他们就是想利用你的手艺拿捏你。陈先生说的没错，苏总为了保住自己的职位，连老人家都要退出来利用。你少在这里挑拨离间。我可以证明，陈师傅的厨艺实力完全配得上这个职位。做菜厉害，不代表懂公司管理，能把控宴席大局。我提议全面启动标准化厨房项目，撤销苏念拟定的顾问聘用协议。你早就准备好了这一切。我这是在拯救公司，规范经营。这份方案，赵董已经提前批注过意见了。赵董是为了公司长远发展考虑。赵明远为什么会提前审核这份方案？董事关注公司项目，再正常不过。这份菜单绝对不能上市售卖。怎么，你连公司经营都懂了？第一道鱼，复热痕迹太重，腥味根本压不住。第三道汤，香味虚浮，入口寡淡发空。第六道甜品，糖味过重，直接盖过了食材本身的味道。你空口说的话，谁能相信？王总的合作客户里有老人和孩子，这些菜品口感刺激，味道怪异，出了问题，谁来负责？张副总，你当初根本没说方案是这样的，他这是危言耸听，故意抹黑。是不是抹黑？现场试菜验证就好。是什么？给我10分钟，我找出3处硬伤，但凡说错1处，我立刻走人。陈阿姨，别逞强。妈，我们别赌。陈健，我不是逞强，我是不想他们用这些劣质菜品砸了苏家宴的招牌，坑了食客。我同意现场试菜验证。好，10分钟后，你要是拿不出证据，就当众道歉，滚出苏氏。可以。开始吧，别只会嘴上吓人。第1处问题，这道鱼的鱼皮发硬，这也算硬伤？鱼肉外老内柴，明显是反复复热造成的。纯属胡说八道。你自己尝尝鱼腹口感。确实有残留腥味，口感极差。第2处，这道汤香味刺鼻，入口发空，毫无醇厚感。你就是故意挑刺儿！真正熬出的老汤挂醇留香，这种预制汤只有伏味挂鼻。这话确实有道理。第3处，甜品糖味过重，完全盖住了食材本身的味道。小孩子吃只会觉得甜腻，吃不出食材鲜香。所以这种菜单完全不能上市售卖。卖一次，砸一次招牌。说的再玄乎也没用，没有专业检测报告，
都是空谈。食客吃在嘴里的口感，就是最真实的报告。张副总，这份标准化方案我绝不认可。王总，这套方案能让公司成本降低30%，菜品口感降了70%，损失的口碑谁来买单？可公司运营终究是要赚钱的。没错，老手艺速度慢，成本高，还不稳定，根本不适合公司发展。谁说老手艺就做不到高效低成本？难不成你还能做到不涨成本，还保住菜品口感？我能。妈，别答应。陈阿姨，您别勉强自己。我没有勉强。做菜先对得起食客，再算成本账目。好，给你半小时，做3道宴席硬菜，成本但凡超1分钱，你立刻离开苏氏。我若是做到成本不超，味道不变，你当众道歉。行，一言为定。谁把厨具全收起来了？我不知道，不关我的事儿。限时半小时，没人等你找工具，做不出来就算输。妈，别硬撑了，我们直接回家，不跟他们赌了。家常工具也行，能做菜就够了。这工具炖的连葱都切不利索，还想做宴席硬菜？工具炖不可怕，人心炖了才做不好菜。边角肉剁碎做馅儿，鱼骨留着吊汤，老菜叶别扔，处理一下就能用。这些都是平常丢掉的下脚料，还能做宴席菜。用好边角料才是做菜的真底气。拿一堆废料糊弄董事和评委，真是可笑。你看不起的边角食材，恰恰最考验真手艺。陈师傅，香味彻底熬出来了，太香了。这居然是边角废料做出来的菜品。一鱼三吃，一肉两用，不浪费半点食材，把成本压到最低。那最终核算成本是多少？我刚核对完，比原来的标准化菜单成本还低了1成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！账单在这里，白纸黑字，错不了。味道没打折扣，成本还更低，这才是真正的双赢。这手艺也太神了，真信服了。闭嘴！之前说好的，我赢了，你当众道歉。我这么做也是为了公司长远发展。有错不认，输了不服，这才是真的毁公司。我支持陈师傅担任苏氏宴席首席顾问。我也同意。先别急着定论。楼下来了一堆自媒体探店博主，现在全网都在质疑苏氏让无备案人员私自进后厨操作。这些人是你安排的？网友关心食品安全和后厨规范，我可拦不住大众质疑。阿姨，你有正规后厨从业备案吗？苏氏是不是故意利用高龄老人炒作营销博热度？别拍了，别对着我们去拍！大家冷静一点，有疑问苏总会给大家解释清楚。张德海，别在这儿演戏。你不是厉害吗？那就让他当场拿出从业资质证明。我的证件今天没有带在身上，那是不是说明您从业流程不合规？话不能说的这么绝对。老人家，您是不是被酒楼逼迫强行上岗工作的？我早就说了，他们根本不该让我妈碰灶台。陈先生，我们全程尊重陈阿姨的意愿，她只做技术指导，从来不干重活。没人逼我，我自愿留下来做指导，心甘情愿。
您没有备案，凭什么进入后厨指导工作？凭我守得住做菜的规矩，对得起每一桌食客。他有资格，完全有资格。您又来掺和什么？20年前全国金勺大赛冠军陈桂芳，这里是她完整的从业记录、获奖资质和行业推荐资料。陈桂芳居然真的是当年的女厨王！完了，这下彻底实锤了。陈阿姨，原来您还有这些资料。妈，这些荣誉资料您一直都留着？我从没留过，是别人一直记得。那里面是什么？这是当年的旧资料，时机到了我自然会说。旧资料？什么资料？你这么紧张干什么？过去的荣耀而已，代表不了现在的能力。桂芳刚刚凭手艺翻盘救场，这就是最好的证明。张副总，网上这些质疑黑料是不是您放出来带的节奏？我只是正常关心后厨管理规范而已。妈，我把你那些旧菜谱全卖了，堆在家里占地方。你说什么？什么菜谱？那是专门给佳佳准备的婚宴菜谱，我写了20年的心血。你卖给谁了？联系方式还有吗？就是一个收旧书的，给了3000块钱，我就卖了。3000块，那是我20年的心血，你就这么贱卖了？妈，您别激动，我们想办法找回来。你早就知道这件事儿？我以为就是几本没用的旧本子。陈阿姨，您别急，我马上派人全程追查收书的人。破本子而已，至于这么小题大做吗？那不是破本子，手写菜谱是一个厨师一辈子的功底和心血。那我们还继续拍摄采访吗？所有人立刻出去！苏总，记者还在现场，别耍官威。张德海，这件事儿最好跟你没关系。这是你家里人自己卖的，跟我可扯不上半点关系。我的菜谱本子呢？妈，您别这么吓人，不就是几本旧菜谱吗？佳佳婚宴的9道专属菜品全都写在里面。妈，你怎么能随便卖掉奶奶的东西？你卖之前好歹问妈一声啊！我问了，她能同意吗？这些旧东西放着又不能当钱花，家里处处要用钱，你们办婚宴过日子不需要开销吗？他换不来钱，却记着人情和念想。收旧书的联系方式还有吗？有的，我现在就打过去问问。他说，本子已经转手卖掉了，卖给谁了？买家是苏氏张副总的助理。走，回苏氏。张德海，把菜谱还给陈阿姨。什么菜谱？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收旧书的人说了，全都卖给你助理了。林女士，你自愿卖东西收了钱，现在又想反悔？那是我母亲的私人物品，你凭什么私自收购占有？本子上写我名字了吗？有合法归属合同吗？东西就在这里面。陈桂华，别在这里倚老卖老、无理取闹！保安，打开抽屉。谁敢动？这是公司机密文件。一本家宴菜谱何时成了公司机密？你说是你的就是你的，从现在起，这些菜式就是苏氏的新项目资料。你偷拿奶奶的心血！小姑娘，说话要讲证据，别乱污蔑人。张副总，这事儿属实，你真的私下收购了别人的私藏菜谱，合法交易购买。我准备用来开发全新宴席产品线。拿着老人的婚宴念想牟利，你未免太不择手段。苏总，公司要发展盈利，不能靠情怀哭穷，拖慢进度。我不知道他是拿来商用赚钱的，我真的不知道。你无知不问，就是最大的错。妈，是我们对不起你。你们的家事能不能别在这里演？
这事儿没完，你还能翻出什么浪花？你只抄到了菜谱的皮毛，没学到内里精髓。这话是什么意思？这几套菜谱藏着3处独门暗口，你照着死配方做，上桌必翻车。你少在这里吓唬人！你明天敢开发布会上新，我就敢当场拆穿你的问题。好，明天新品发布会，我倒要看看，到底是谁会彻底翻车。9道菜，完全照着本子做，一点都别改。张总，好几道菜没有标注克数和火候，很容易出错。老太太能做出来，你们凭什么不行？张总，陈师傅说这里面有独门暗口，真的容易翻车。你也怕他？我只是怕搞砸发布会。来现场偷师的？我是来救你们，免得当众出丑。今天你就好好看着我的新品怎么成为招牌。菜品认手艺，不认贼人。坏了，味道不对劲。这就是苏氏全新家常宴席系列，评价高端，人人都能消费得起。网传这套菜品灵感源自陈师傅，是真的吗？所有成果归公司所有，不存在个人灵感一说。这鱼怎么发苦啊？口感太差了。汤又腥又腻，根本难以下咽。张德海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不可能，菜谱绝对没问题。菜谱没错，是你学艺不精，心术不正，少在这里装神弄鬼。这道鱼少了1勺米醋去腥提鲜，这道汤缺了半片陈皮压除腥腻，田羹不放少许盐，甜的发腻，直接盖死食材本味。原来这就是师傅说的独门暗口。张副总真的盗用他人私藏菜谱？是他事后故意编造说辞。佳佳，打开奶奶的手机相册，每一页都是奶奶亲手写的，还有当年的日期，这是我的专属婚宴菜谱。张德海，这次你彻底赖不掉了。张副总，请问您对此作何解释？照片可以后期造假，根本不算证据。这是奶奶专门给我写的婚宴菜谱，怎么可能造假？你把别人的私人念头包装成公司新品牟利，还要抵赖。张德海，公司不是你谋取私利的工具。我这么做也是为了公司盈利。做生意先做人，人不正菜必歪。别跟我讲大道理。你有原稿吗？没有原稿，一切都是空谈。原稿被他拿走了。没有实物原稿，你们说的一切都不作数。确实，没有原稿，很难实锤。你真是太会钻空子了。商场只讲证据，不讲眼泪和委屈。没关系，那我们就讲实打实的证据。你翻垃圾桶干什么？纯属丢人现眼。这是我当年写错撕掉的试味稿，上面的字迹批注和照片完全对上了。几张废纸而已，证明不了任何东西。我可以证明，昨晚我看见张副总的助理在这里偷偷撕毁旧本子，我觉得不对劲儿，就悄悄留了半页下来。你胡说八道！故意污蔑我！我听不懂里面的门道，但我清清楚楚听见他说，不能让陈师傅找到原稿。这就是我丢失的原稿。铁证如山，这就是原版手稿。现在足够启动核查了。立刻暂停张德海所有职务权限，移交法务彻查。你们敢挺我，所有供应商资源都握在我手里。挺我的职可以，明天我就让所有供应商全面断供。不行，明天还有王总的高端宴席，断供直接崩盘。你把商业合作当成威胁公司的筹码？商场就是这样，
谁手里握有资源，谁才有话语权。你这是公然逼宫！我就是逼你啊！没有我的供应链，你们明天连上桌的食材都凑不全。后厨库存确实只够支撑半天。苏总，不能跟他硬抗，先妥协稳住局面。他签的全是高价独家垄断供货合同。现在临时更换供应商还来得及吗？宴席规格太高，普通供应链根本跟不上，时间也来不及。这些独供合同怎么全都有赵董的批注？赵董只是正常审核流程而已。赵明远从来不管供应链，凭什么批注你的合同？公司董事有权过问项目，轮不到你质疑。利益勾结终究藏不住，线头迟早会露出来。少装高深，现在想求我还来得及。我不求人，不求我，你拿什么撑过明天的宴席？不靠冷库供应链，我们靠本地菜场，照样能办高端宴。陈阿姨，您跟这里的摊主都认识？顶级食材从不是冷库预制货，是每天新鲜上市的生鲜。可明天是高端宴席，菜市场的食材档次够吗？食材不分贵贱，分出高低的是做菜的手艺。妈，您身体吃不消，别折腾了。我不亲自忙活，我教他们怎么选，怎么做。陈师傅要用菜，我给你留最新鲜、品质最好的。我家鱼塘的活鱼，现捞现送，绝对新鲜。真的能凑齐所有宴席食材吗？能。明天我们就做一桌最有人情味、最地道的宴席。陈师傅，我想跟您学手艺。想学手艺，先学会踏实做人，不抢功，不投机。活鱼现杀，青菜现洗，汤底提前调鲜，步步稳来。这一刻才算真正踏踏实实干厨子的活儿。以前我心浮气躁，只会敷衍糊弄，确实太混了。王总11点准时到，咱们的进度来得及吗？一组熬底汤，2组筹备凉菜，3组预制热菜，各司其职，别乱节奏。明白。妈，您坐着指挥就好，别站着受累。现在不拦着我忙活了？我拦得住您的人，拦不住您这份放不下的心。今天把这场宴席圆满做完，往后我都听你的，好好休息。陈师傅，不好了，锅里的鱼汤煮浑了。火势太猛，立刻退火，小火慢煨，火收小，浮沫撇干净。这味道比昨日的预制菜品更稳、更纯粹，满是地道烟火气。遭遇恶意断供，还能做出这般水准，属实难得。全靠陈阿姨细心指导，稳住了整场宴席。先别急着邀功夸赞，临时更换采购渠道、食材票据、供货流程全都合规吗？我们严重怀疑苏氏私自替换合同约定的供货食材。现场突发争议，请问苏氏是否存在违规操作？张德海，你步步紧逼到底有完没完？合同条款写得清清楚楚，本场宴席必须使用指定供应链食材，违规就是违约。我只看重菜品入口品质以及所有操作的合规性。一旦违约，苏氏需要赔付3000万违约金。3000万，这可不是一笔小数目。
这份补充合同根本过不了法务审核。一个做菜的老太太还懂商业合同了？我不懂法条，但我看得出来，这公章是假的。你凭什么一句话断定公章有问题？正规公章盖章吃墨均匀，纹路嵌入纸面，这枚章印浮在表面，虚边明显，是伪造的。没错，章的边缘确实发虚，质感完全不对。只是纸张受潮导致的色差问题，不算作假。公司法务从未接收审批过这份补充协议。我走的是公司紧急审批流程。紧急流程，为何董事会全员不知情？张总，这话可不能乱说，我们担不起责任。少插嘴，轮不到你说话。请问3000万违约金的条款是否具备法律效力？是否有效，交由法务核查定论，但绝不能以此恶意威胁，阻挠宴席正常进行。明知印章存疑，你们还敢按这份虚假合同收费追责吗？我们只是听从张总的安排办事。张德海，你涉嫌违规伪造合同，操控供应链，谋取私利。我这么做，全是为了稳住公司食材供应链。你稳住的是公司供应链，还是你自己的牟利渠道？同等规格的食材，你们的报价远高于市场均价，差价极其离谱。张德海，这巨额差价，你作何解释？苏念，你不要凭空臆断，无乱栽赃。是张总要求的，他说多出的差价全部算成渠道服务费。你闭嘴，别乱说话。这些莫名多出的渠道服务费，最终流入了明远咨询公司。明远咨询，这不就是赵董的关联企业吗？咨询服务费是正常商业合作，你们不要乱扣帽子，恶意联想。菜品还未下锅，牟利的钱就已经层层流转，本末倒置。立刻暂停张德海所有职务权限，全面彻查往来账目。尽管查，你们以为没了我，这场议席就能顺利办完？张总吩咐，让我们先行离场。现在正是上菜关键期，怎么能离场？热菜组全员离场，后厨人手彻底空了。陈桂芳，你不是本事大吗？有本事一个人把后半程菜品全部上完。我从来都不是一个人。陈师傅，人手严重不够，根本赶不上进度。后半程还有6道硬菜没有制作，时间根本来不及。实在不行，我们临时调整删减菜单。菜单不改，菜品不减，我们只改做法，提速增效。妈，您坐着指挥就好，千万别累着。刘凯，你来接手主灶，全权把控热菜。我来掌主灶。你想真正成为一名厨子，就别怕炉火，别怕压力。我上，手稳住，心别慌。做菜最忌心浮气躁。稳住，
我一定能稳住。鱼类改清蒸速成做法，肉类改快炒锁鲜。汤底分双锅同步提味，提速不提质。明白，明白。这后半程的菜品比前半场还要清爽地道。临场调整做法，紧急补味，还能稳住这般绝佳口感，属实难得。这才是苏家宴该有的团队风滚与匠心。不可能，没有主力厨师，怎么可能顺利出菜？因为我们有人真心教，用心做。刘凯，你竟敢背叛我！我以前糊涂蛮从，不分对错，但我不瞎，分得清善恶是非。先把宴席菜品上完，其余恩怨稍后再说。是陈师傅。张副总逼走后厨团队，苏氏全员临场救场，这反转太震撼了！别拍了，不许拍！理应公开拍摄，要让所有人看清楚，到底是谁在肆意糟蹋苏氏，毁了招牌。这份合作合同，我现在正式签署。不能签！张德海，你太过分了！你这是公然闹事，肆意损毁文件，苏氏绝对不能落到他苏建手里。保安，立刻上前控制场面。不过是靠着一个老太太翻身，凭什么坐稳苏氏掌权人的位置？凭他立身端正，不偷不骗，不谋私利，一心守护苏家宴的招牌和食客的口碑。少在这里装清高。20年前金勺大赛结束，你无故退场，外界的流言蜚语可从没断过。你想说什么？你父亲当年出事离世，偏偏赶上比赛当晚，你全程沉默不解释，谁都知道你是心里有鬼。陈师傅，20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能否回应一下过往传闻？今日只谈宴席与公事，私事不予回答。你不敢谈是吧？没关系，我替你把所有事都扒出来。爸当年的意外，真的和那场比赛有关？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大家都听听，她当年为了争夺比赛名次，逼着丈夫连夜外出取参赛食材，才导致意外发生。妈，这么多年，您为什么从来不说？说了，你父亲也回不来，徒增所有人的难过。张德海，你这是断章取义，恶意抹黑。当年我丈夫并不是替我取食材，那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是有人恶意调换了我的参赛主料。他连夜外出，是为了追查证据。你看着我干什么？当年调换食材、恶意搞事的线索，直指你们张家。姓张的人千千万，你别随便往我身上、往张家头上扣脏帽子。你是不是早就知道当年的全部真相？我只是看过网上的旧报道而已。
当年恶意调换参赛主料的关联人，正是张德海的堂叔张启明。有切实证据可以佐证这件事吗？20年的陈年旧事，时过境迁，根本无从查证。我丈夫出事前给我打过最后一通电话。他说了什么？他说：“桂芳，别上灶，参赛的食材被动了手脚。”后来呢？电话为什么断了？话音刚落，电话就突然中断，再也打不通了。故事编的倒是感人，可惜空口无凭，没有录音，没有证据。你简直蛮不讲理！我说过，拿出实打实的证据，否则一切都是空谈。之前你一直留存不肯公开的东西，就是它。没错，当年的所有真相，我一直记了20年，藏了20年。你居然还留着这种东西？你果然清楚这个信封的存在。你们想要的证据，我替陈师傅留了整整20年。你竟然真的一直留存着证据。对不起，陈师傅，我欠你一句迟到20年的道歉。你们所有人都知情，却眼睁睁看着我妈被误解、被指责，背了20年黑锅。当年张启明权势滔天，我一时懦弱，选择了退缩。张启明早就过世多年，他的所作所为和我没有半点关系。那你刚刚为何认得这枚信封，知道它的存在？张副总，请问您与张启明是什么亲属关系？我只是偶然听过相关传闻而已。他只是我堂叔。当年张家动手调换我的食材，毁我名声，如今你盗取我的菜谱，断我后路。你们一脉相承，争的从来不是厨艺，是苏家宴的招牌，是名利利益。少拿陈年旧事牵扯现在。但我父亲韩元受的委屈，白白吃的苦，谁来偿还？陈坚，别冲动。那我们的委屈该怎么讨回来？不靠冲动，靠实打实的证据，讨回清白。张德海，事到如今，你还有什么可辩解的？陈年旧事与我无关，也不影响现在的工作。你们停我职务，也要遵守公司流程。流程会严格走完，你所有的账目，所有的违规操作，也会一一查清。供应链异常差价、虚假合同争议、盗取他人菜谱侵权，多项问题全部成立，必须彻查到底。苏念，你别以为这样就赢定了。你输掉的从来不是职位，是人心，是底线，是良知。人心能当饭吃、当钱花吗？简直可笑。能。今天这桌万众认可的宴席，这群愿意挺身而出帮我们的人，就是人心换来的。妈，这么多年，我一直误会您，责怪您。你怪我也是应该的。当年我没能护住你父亲，也没能好好抱住你。是我不懂事，从未问过您真相，
让您独自扛了20年委屈。陈师傅，餐饮协会愿意启动公开复审流程，帮您洗刷冤屈，恢复当年应有的名誉与荣誉。复审，就算恢复名誉，你还敢再站上比赛赛台吗？妈，您是不是身体不舒服？要不要休息一下？没事儿，缓一会儿就好。陈阿姨，后续的核查、追责事宜全部交给我，您只管安心休息。陈师傅，王总的合作合同已经顺利签署，后厨秩序也完全稳住了。好，稳住就好。你要是愿意重回赛台，我们所有人都跟着您，支持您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我不是拦着您做菜，拦着您追梦，我是真的怕再一次失去您。我都懂，可张德海不会就此罢休，他刚刚的挑衅，就是故意逼您现身。他逼的不是我，是积压了20年的那口冤气。妈，您真的打算重回赛台？家家的团圆宴，还差最后一道最关键的菜。是哪一道菜？我们现在就准备。是清白。重磅消息！陈桂芳师傅今日正式到场，参与20年金勺旧案复审。陈师傅，您愿意公开复审，重启当年赛事判定？我来做完当年没能做完的那道菜，讨回迟到的公道。妈，我陪着您，全程都在。这次，你就在台下，清清楚楚看着全过程。你还真敢来，胆子倒是不小。张德好，你已被暂停所有职务，无权干扰本次复审，请退后。我代表张家旁听复审，难道不行？今日公开复审，只论菜品，只看证据，无关人员不得扰乱秩序。一旦你复审失败，当年的旧事就永远不许再翻案。我翻的从来不是旧事，是被埋没20年的清白。复审正式开始，请陈桂芳师傅上灶。妈，别怕，这一次我绝不逃避。陈师傅，怎么了？食材有问题吗？这批主料的味道不对，被动过手脚。又有人故意调换食材，输不起就别找食材的借口。陈师傅，是否需要暂停复审，更换食材？不用暂停，继续进行。妈，明知道食材有问题，为什么还要硬做？太吃亏了。20年前，你们逼我狼狈退赛，含冤离场。20年后，我就在赛台上当众拆穿所有猫腻。您要现场验证食材问题，当众取证。正宗好料自带清香，被动过手脚的食材，气味发酸，质感异常。各位现场评委、媒体朋友，大家看清楚，第3碗食材浮沫异常，水质变质，足以证明这批乳料被人恶意处理过。现场突发重大情况，参赛食材当众验出异常，疑似有人恶意作弊捣鬼。一派胡言，你胡说八道！立刻调取现场监控，封存所有异常食材，留存证据。是张总的助理吩咐我偷偷调换的参赛食材。乱说话，恶意栽赃！张德海，这一次证据确凿，摆在众人面前，你无从抵赖。
你想清楚再说话，别胡乱攀咬，污蔑他人。不敢撒谎，就是张总的助理私下联系我，重金让我调换参赛食材。他的助理现在在哪里？立刻传唤到场。已经将当事人带至现场。你仔细斟酌措辞，想清楚后果。张总，我不敢再瞒下去了。所以调换食材，恶意干扰复审，是属实的吗？是真的。张总吩咐，只要让陈师傅当众复审失败，20年前的旧案就永远无人追查，他就能彻底安稳。你们到底要让我妈背负多少年的冤屈？这都是上一辈的恩怨，与我无关。你今日的所作所为，和20年前张家的卑劣手段一模一样，毫无差别。复审继续进行，封存所有异常食材，启用全新备用主料。就算换了新食材，你也未必能赢。厨艺靠真本事说话，清白靠实打实的证据争取。陈师傅，今天由我接手主灶，您只管指挥。手上的火候要稳，心里的心态更要稳。本次复审剩余时间仅剩20分钟。陈阿姨，您只负责指挥，千万别亲自劳累，硬撑身体。我知道分寸。先煎边定型，不要急着翻面，等食材本身的香气完全激发出来。香气已经出来了，醇厚清香很明显。下入料酒去腥提鲜，准备收尾收汁。妈，加油！仅凭坐着指挥，就能稳住整场赛事，做出顶级菜品，这才是真正的大师功底。这般功底，这般火候把控，无愧厨王之名。最后一勺盐，由刘凯你来落。我来。记住，盐从不是单纯提咸味的调料，是稳住整道菜口感、收拢人心的关键。入口干净纯粹，无一丝杂味，堪称上乘之作。口感层次丰富分明，回味悠长，功底灵活纯清。这才是20年前那场比赛本该惊艳全场的菜品。我不求名利，只求一句迟到20年的公道。即刻启动名誉恢复程序，公开更正20年前赛事结果，为陈桂芳证明。妈，我爸，他一定看见了。他会不会怪我来得太晚了？不晚，一点都不晚。您终于清白了。陈阿姨，恭喜您沉冤得雪，重获名誉。张副总，证据确凿，事实清晰，您还有什么需要解释的？这是你们刻意做局，所有人联合起来针对我。张总，所有转账记录、沟通记录我都已经上交，证据确凿，抵赖无用。你给我闭嘴！妈，小心！陈师傅，您没事吧？有没有被烫？你们
别想把我踩在脚下，我不会认输！保安，立刻将人带离现场。苏念，陈桂芳，这事儿我跟你们没完！本次所有违规证据、闹事记录，全部移交法务与行业监管部门，依法依规从严处理。从今天起，再也没有人能随意污蔑您，逼您低头。陈介，妈，以前我只会拉着您退让、逃避，往后我永远站在您身前，陪您并肩而立。陈师傅，我刚才挡的还不错吧？不错，真正有担当、有风骨，像个合格的厨子了。您这是正式认我当徒弟了？奶奶，您真的专门为我做专属婚宴团圆宴呀？答应好孩子的事儿，一道菜都不会少，妥妥当当给你办好。妈，今天您只坐着指挥就好，千万别亲自上手逞强劳累。今天都听你的，安心坐着看他们忙活。师傅，今天的招牌团圆鱼交给我来做可以吗？鱼由你来掌勺制作，我在一旁盯着，帮你兜底。刘师兄可千万别手抖，今天可是大喜日子，不能翻车。谁说我手抖了？我稳得很。今天不只是佳佳的新婚喜宴，也是苏家宴洗尽尘埃、全新开业的第一桌宴席，意义非凡。苏总，谢谢你一直护着我奶奶，护着苏家宴。不是我护着，是陈阿姨凭一己之力救回了岌岌可危的苏家宴。一桌好菜从来不是一个人的功劳，靠的是灶台有人守，人心齐，步子稳。妈，这一刻，后厨才真的有家的样子。本来就该是这样，灶台有火，身边有人，便是家。奶奶，我终于吃到您亲手为我做的团圆宴了。好孩子，往后的日子，三餐温热，岁岁团圆，日子永远热乎红火。苏总，这才是真正有温度、有底蕴的宴席。苏家宴的宴席项目，我决定追加投资。王总，您确定要追加？不靠套路，不玩猫腻，凭匠心做菜，凭口碑立足，这才是苏家宴该有的金字招牌。陈师傅，餐饮协会诚挚邀请您担任协会名誉导师，传承匠心厨艺。虚名头衔不必着急，我更想踏踏实实把手里的本事、做菜的良心好好教给这群孩子。师傅，我第一个报名跟着您学，好好守灶，守本心。妈，您想做的事儿就放心去做，我再也不拦着你了。往后我慢慢来，随心做事，再也不会拿身体、拿性命去硬拼。从今往后，苏家宴的每一道菜不靠套路营销，只凭良心把关，凭匠心立身。苏总，张德海供应链的账目初步核查结果出来了，查出大量异常流水。背后还有哪些人牵连在中？多笔异常款项，最终全部流入明远咨询的账户。赵明远，食材供应商垄断，标准厨房整改方案，独家供货合同。这几次针对苏氏的打压动作，背后全部留有赵董的审批笔注。原来是背后一直有人撑腰操盘。原来从头到尾都不是他一个人在暗中搅局砸锅。赵明远今晚是否在现场？
在的，他正带着几位董事在楼上贵宾包厢聚会。既然宴席的饭菜还热着，那就顺势把锅底的陈渣烂垢彻底刮干净。这几笔大额异常流水，具体关联的是谁？全部指向董事赵明远全资控制的明远咨询公司，每一笔都有迹可循。老赵，原来一直是他在背后暗中支持张德海，针对苏氏垄断供应链，强行推行标准厨房，蓄意架空逼走苏总，所有的事端全部都能串联起来，是一场蓄意谋划的局。妈，这些公司纷争、职场纠葛，就让苏总来处理就好，您别再费心了。我不懂商场权谋，但我守得住这一方灶台。这一桌宴席，谁想砸了苏家宴的招牌，毁了干净的饭菜，我就必须管。他今晚特意留在婚宴现场，就是想趁机搞临时表决，彻底夺权。他们已经在包厢商议，准备临时发起人事表决，加工您的管理权。偏偏选在今天这个日子。宾客的饭菜还没凉透，人心就先变味儿了，何其可笑！苏总，我陪你一起过去，为你作证。陈阿姨，这次交给我，我亲自当面问清楚所有真相。你只管开口质问，我在一旁听着。但凡搅浑的汤，终究会留下异味，藏不住的。苏总，进门不敲门，不懂规矩吗？董事会私下密谋临时表决，架空掌权人，这般操作恐怕更不合规矩。公司要长远发展，要扩张存活，不能靠着一桌情怀菜，老旧人情手盘子。所以，就要靠着虚假咨询费，暗箱操作牟利，掏空公司根基。赵董，这些违规操作、异常流水都是真的。只是正常的商业合作往来，不必过度解读，胡乱猜忌。正常合作的饭局，菜一口未动，酒频频满杯。你们今日落座，从来不是为了吃饭，是为了瓜分蚕食苏家宴。你一个后厨老人，懂什么商业运营？少在这里多言插嘴。你们是不是打算联手外部供应商，彻底架空我，把苏家宴低价转手？公司要扩张升级，不能被老旧的规矩妇人之仁困住手脚。老规矩从不是固步自封、不懂变通，是不赚昧心钱，不做亏心事，守住行业底线。仅凭几张流水道具，证据根本不足，董事会照样可以按流程表决换人。苏总，张德海的前助理主动前来，愿意配合调查，提供证据。谁允许你私自进来的？立刻出去！赵董，所有账目材料、操作指令，都是您让我私下处理、暗中留存的。你血口喷人，恶意栽赃，我从未授予过你。我这里有全套往来账目流水，还有当年私下谋划、操控张德海的会议录音，铁证如山。赵董，请您正面回应，是否属实？张德涵只是台前的棋子，真正在背后操盘搅动所有风波的人，就是你。我从头到尾都是为了公司的发展出路着想，
真正的出路是做大品牌，做好菜品，不是掏空根基、砸烂招牌、谋私利。老赵，你蒙蔽所有董事，暗中中饱私囊，祸害公司，太让人寒心。一切都是因为她，一个后厨洗碗的老太太，无端闹事，把整个苏氏搅得不得安宁。我从未搅乱苏氏丝毫，我只是拨开了浑水，刮干净了藏在锅底的污垢。张总生前交代，只要赵董能稳住局面，挤走苏总，标准厨房项目就能顺利签约，两人就能划分巨额利益。即刻封存所有证据资料，全权交由法务部门彻查追责。所有证据都在此处，谁也不许损毁、乱动分毫。没有我多年支撑运作，你们根本撑不起苏家宴。从今天起，苏家宴不靠蛀虫支撑，只凭匠心、凭良心、凭口碑立足。我提议即刻冻结赵明远所有股东保释权，启动董事罢免与追责程序。我同意。你们敢这么对我？我会同步追加投资监督条款，杜绝此类暗箱操作再次发生。妈，折腾了这么久，这回风波真的彻底结束了吗？账面的坏账可以清零，积攒的浊气异味也终会散尽。苏家宴今日正式重新开业，往后不做虚情假意的网红宴席，不卖偷工减料的劣质菜品，不欺食客，不昧良心。说得好，这才是真正的苏家宴。师傅，后厨一切准备就绪，就等您敲定最后一道压轴菜。奶奶，团圆鱼可以出锅上桌了。好，最后一道菜，我们所有人一起完成，一起上桌。师傅，这道菜成了吗？火候刚好，味道纯正，成了。我还差得太远，还要跟着师傅好好学。懂得知不足，懂敬畏，懂坚守，才是学艺成长的开始。陈阿姨，我重新拟定了苏家宴顾问协议，不限制您的时间，不约束您的自由，只盼您随心坐镇，传承匠心。妈，想来后厨就来，想休息就安心休息，再也不用被迫操劳，负重前行。你现在是真的不担心、不害怕了？好，上菜。苏家宴全新开席，重启华章。奶奶，这就是我一直想要的最圆满的婚宴。往后的一日三餐，岁岁年年，都要吃得安稳，过得热乎。陈师傅，您终于卸下枷锁，堂堂正正回来了。我回来不是为了争名夺利，只是想把一身手艺，这份匠心，好好传承下去。师傅，我会牢牢守住灶台，守住本心，绝不辜负您的教导。往后苏家宴开设师徒传习灶，老味道绝不私藏，匠心绝不辜负。这份匠心与初心，值得长久扶持。
宴席项目，我全力投到底。妈，我爸积压20年的那口冤气，今天终于彻底顺了。他要是在场，大概率还会嫌弃我，说我盐放得太轻，味道不够浓。这道团圆鱼先敬新人，愿你们岁岁团圆，岁岁安康。谢谢奶奶。